爸爸带我去食叉饭食卤味，爸爸带我去食爹只断兔呢，爸爸带我去食黐饭，又带我去食牛子，仲记得两个蛋挞。爸爸带我过大海食葡国鸡，爸爸带我远赴番禺食鱼架，爸爸与我看着海浪，与我一起对浪笑面。爸爸突然对我话，佢话唔系要系咁，不过就不过就不过就会总系咁，嗰啲嘢过去就。变成咁，不过就不过就不过就会总系咁，嗰啲嘢过去就轻易没有嗰家嘢啦，所以无法不离开，以后全部靠自己，一个人笑面。